现在打的关卡是9-2-2-1，刚才第一回合忘记按到录影了。然后这次用的队伍是独龙队。第一关2只小怪就一样慢慢洗技能就好了。这队血量就算遇到的是2只暗的，也打不死你。就这样慢慢洗技能，然后先带走1只再来洗会比较安全。2只打下来，刚才看到是32000加扣血10%，总共是32000。好，带走1只了，那接下来就慢慢洗技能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就是把技能都洗到跳为止。水龙死好了，但我先不要开。直接开没关系。刚才应该直接开水龙死的，不过没关系。好，然后第2关遇到的是粘稠腐蚀、暗龙石跟暗炎系开下去，然后他技能就是像燃烧腐蚀，但燃烧腐蚀碰到是扣血，这一只燃烧碰到是停止转出。就这样看清楚再走，不需要急。然后进下一关之前，版面上最好要有那个火腐蚀、火暗跟水，所以我现在先稍微留一下，留火，因为水够多，所以我可以消一下水。现在火够多，我可以消一下火。强按记得要留下来，没有强按很麻烦。好，这关第3关碰到敌人，他技能是要同时消掉水火及暗强腐蚀，所以我刚才会说要留水跟那个水火跟暗强腐蚀，然后像火珠有，水珠也有，强木也强暗也有。那我想这一回合就把它带掉。
我开一只水龙石，再开毒龙。一次带掉应该没问题，就这样把它带掉了。然后第4关是3只小怪，一样就是洗技能。我先打死一只，然后我等下再来洗一下技能。如果会有怕血补不回来的情况，像现在被打很痛，怕血补不回来，没有消好。如果刚才如果3只小怪怕会有血补不回来的，我就消一组那个暗珠，全暗珠。看血马上就补回来了。然后下一关我记得是越战越强，然后强化盾，所以我们留下那个暗珠下来。这关其实我GG掉大概4次有了吧，所以我才对关卡比较熟悉。好，他的血是那个越战越强，血越少，攻击越强，以及强化盾。被打一次之后就记起来了。一样要留下强暗珠，然后好，我再消一回合好了。暗珠不够多，我稍微再打扣他一点的血，然后我要洗那个暗珠出来，看暗珠会不会比较给力，天降多一点。或者要洗技能的话，我就这样子，故意消暗珠，不要消强化珠，但是因为你没办法补血，所以要注意一下血量。好，现在还没有骷髅头，还不会狙，但是我没有抢暗珠，但我说这招抢暗珠出来。暗珠有够少的，我开毒龙回血一次。还可以被扒一下，
好，按住差不多了，血刚好很低，我开毒龙回血，然后我开水龙石，拿了6把剑，绝对把它秒掉。刚才毒龙跟其他属性打不到，是因为我没有消到木强符石跟水强符石，所以我刚才开水龙石是浪费的。刚才如果毒龙跟水龙石要打到它的话，一样要水强符石跟木强符石才打得到。然后金牛第2条血就是无视所有任何控制技能都不行，像水妹啦、蛇女这些都不行。然后他的血大于40%，一次把它秒掉的话，他会复活，然后攻击复活那个一次，然后攻击力变1.5倍，所以前面就先慢慢打。因为刚才还有水龙石的效果，所以这时候那个按住就不要消太多。我这边就像现在这样复活了，要天降不天降，不天降的时候却来一堆，被气死。因为他已经复活过了，那就专心把它秒掉吧。哇，被打一次25000，很痛，非常的痛。感觉安珠真不给力。然后这一关费雷亚，解放费雷亚，消木珠越多，转珠时间越少，一颗那个木珠减少0.2秒，消到强木珠减少1秒，最多帮你变成1秒转珠。所以木强符石我就不要了。看转珠变很快，所以就是以消到那个暗珠为主来回血。一回合打你加扣血的，总共打21000，21000，所以我们可以最少2回合要补1次血，不然就狙。好，天降比较够力一点了。天降突然好有力，然后要进下一关之前，记得开水龙石，然后开龙克，洗大量的木珠出来，因为下一关是就宙斯王，他会封锁4个队员的技能，如果封锁到一些毒，然后伤害非常的高。如果封锁到一些主要队员的技能，你又像水龙石一下又没开，那可能又等着GG，万一暗珠又不给力。所以我这边我要一次把它带掉。
好，加开龙克，按住真不给力。然后宙斯第一条血是300多万的技能，运气很好，没有只锁到一只毒龙，第二只毒龙没有被锁到，然后还有1回合的暗龙石，我开一只毒龙，好，它也是强化盾，但我们强按珠还在，所以光按龙石就可以直接把它秒掉。第二条血扣血100%，然后 CD2，还有一只水龙石看下去，还有一只毒龙，我也看下去。来个天降吧！这什么鬼天降？还好，这回合把它秒掉没问题。再见。好，这一关我前面用了暗希拉队啦、暗元魔队，都是狙在解放金牛那边，觉得不大好打。虽然解放金牛秒得掉，但是变得后面没技能可以开，然后我才选择用毒龙队。用毒龙队就还蛮轻松的。